非得选文科呢？你想好自己要上哪所大学了吗？是不是高占选哪个专业你就选哪个专业啊？我从来你从来就没有自己的主见。哎，不过说真的，小白这演技真挺好的，把我和王佳瑶骗了一愣呢。那是因为你自己太好骗了，换我试试，我一眼给他识破了。吹吧你就。不过这回啊，还得是高占，他推理出来小白在机场了。我们再晚去，我他就坐飞机走了。推理有什么难的？换我也行啊。你周五为什么不找我呢？干嘛？吃醋了？我吃什么醋？你嫉妒高占？我有什么好嫉妒的？嗯，还不承认？明明是你太崇拜他了。说到底，你和陆小白一样。什么意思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你不是也为了追高占想进体高班吗？那能一样吗？怎么不一样啊？他追星，你追高占。康佳伟，你给我听好了，我想进体高班是因为我想考好的大学，而不是为了高占。你说什么就是什么呗。什么叫我说是就是呗？你是不是又想吵架呀？现在发脾气的是你，又不是我。那你给我说清楚了，什么叫我为了追着高占才想进的体高班？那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非得选文科呢？你想好自己要上哪所大学了吗？是不是高占选哪个专业你就选哪个专业啊？我从来你从来就没有自己的主见。我说你和陆小白一样，这话说错了吗？天天活在别人的世界里，你自己的理想呢？从来都没有理想。你说来说去不就是想嘲笑我，说我从来都没有理想。我从来都没有理想，你笑我吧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没想。就是这个意思，你想说我是高占的跟屁虫，我从来都没有主见，你以为我想这样？飘过少年骄傲的宣言，虽然红着眼也微笑再见。 X 减 Y 加二等于零。我们学着奔忙，学着飞翔，别学会遗忘。斜阳映照在你面庞，人雪晶，向那边。康佳伟，哎，你也爱吃土豆烧肉啊？分班考加油。